桂子，今天我要和大家分享的一道菜是红烧猪脚，这是我爸爸的拿手好菜，逢年过节的时候必定少不了它。为了肉质口感，今天我特意选择了黑猪肉。猪蹄洗净后，往锅里倒水烧开，猪蹄焯水备用。接下来是做这道菜最关键的环节，炒糖。而炒糖的诀窍在于热锅凉油。首先开火热锅，倒油，放入白砂糖慢慢翻炒，当糖炒到颜色接近棕红并且冒泡时，放入猪蹄继续翻炒。之后倒入热水，加当归、八角，加生抽，用大火烧开，转小火焖煮40分钟左右。当猪蹄炖到软烂时，开大火收汁。出锅前加盐、鸡精调味。爸爸做的红烧猪蹄总是能让我多吃一碗米饭，因为家的味道最下饭。